我遇到过许多难以解释的怪事，很多次我九死一生，现在让我带你们进入那些骇人听闻的故事里。这个故事的名字叫不良少年。孙兆龙今年16岁，初中分流之后，他便辍学在家无所事事，不过这对他来说丝毫没有什么影响了。早在几年前，他就已经是一个街娃了，他会抽烟，会喝酒，会打架，为此还被派出所的民警批评教育过，可以说是劣迹斑斑。但孙兆龙并没有悔改的意思，反而在这条阴暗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他不去找工作，却经常在市里各个学校附近游荡，勒索那些比自己年纪小的孩子，然后用那些非法得来的财物去挥霍享乐。对他来讲，这不过是很稀松平常的事情。那是一个阴天的下午，孙兆龙像往常一样猫在平房区的一家黑网吧打游戏。他最近迷上了吃鸡，每天不玩上几把都觉得手痒痒的，可家里没有电脑，他只好跑到这里来玩。就在孙兆龙玩得正酣的时候，电脑屏幕的右上角突然弹出了网吧助手的提示：您的余额不足，离下机时间还有5分钟。哎呦，得充钱了。孙兆龙赶紧摸了摸自己的衣兜，但却只掏出了几个钢镚。最近钱花得太猛，一不注意他都不知道手里已经没钱了。真他妈的扫兴。孙兆龙一边不高兴地骂着，一边不情愿地关机离开了网吧，但他并不打算马上回家。对游戏意犹未尽的他决定去弄点钱花花。他低下头看了看手上的表，发现此时已经是下午5点多了，天空已经暗了下来。而这时也是学校放学的时候，小孩子的钱比较好拿，于是他决定立刻行动起来。孙兆龙骑着自行车飞一般的速度赶往了市实验小学附近，但是很不巧，由于天气不好，开车接孩子的人很多，自己根本挤不进去，而且学校的保安和老师也都在外面给孩子带队，下手也颇为不便。没办法，孙兆龙又去了另一所学校的门口，可这里也是人山人海，非常拥挤。孙兆龙在附近观察了好久，都没有发现可以下手的目标。天越来越暗，他的肚子已经有些饥饿了。思考再三之后，孙兆龙只好扫兴地骑车离开。哎，看来最近是不能顺顺心心地玩了。孙兆龙一边懒洋洋地骑着车，一边漫不经心地看着前方的路。就在他经过小路旁的便利店附近时，他突然发现前面的小胡同里突然走出了一个穿着校服的小男孩，他的头上戴着一个黄色的鸭舌帽，个子小小的，看起来也不过8、9岁的样子。孙兆龙一看，立刻来了精神，他急忙停下车子，仔细观察一下四周。小孩没有家长跟着，附近也没有任何行人，而且天色已暗，正是自己下手的时候。真是天赐良机呀。孙兆龙冷冷地笑了笑，骑着车飞速地撵了上去。他超越了正在低着头行走的小男孩，把车子打了一个转，稳稳当当地停在了前方，挡住了那小男孩的去路。喂，小子，别走啊。孙兆龙把一条腿支在地上，懒洋洋地趴在车把上，对男孩说道：身上带钱了没有？借哥哥花一花成不？小男孩没有说话，他站在原地依旧是低着头，就像是一块沉默的雕塑。孙兆龙有些不高兴了，
便提高了嗓门，有多少钱都给我拿出来，别想装聋作哑。可小男孩依然不理会孙兆龙，依然静默地站在原地。喂，你小子不会说话是不是？找抽啊！见小男孩不把自己放在眼里，孙兆龙顿时火冒三丈，他跨下车子，走上前，一把揪住了那男孩耷拉在脖子下面的红领巾。别跟我装，否则小心我拿砖头拍你。呵呵，突然，一直低着头的小男孩冷冷地笑了两声，紧接着，他声音低沉地说道：大哥哥，你还是只会用砖头拍人吗？要你管，小鬼！孙兆龙恶狠狠地威胁道：我可没有吓唬你，不信就试试。那你就来吧，反正我都已经知道那是什么感觉了。小男孩缓缓地说道，而且那种伤痛也是大哥哥你带给我的吧。你说什么？听到男孩的话，孙兆龙突然不由自主地打了一个冷战，他似乎想到了什么事情，但他还没来得及反应过来，小男孩却已经缓缓地站了起来。借着路灯昏黄的光线，孙兆龙终于看清了小男孩的脸，他那苍白的小领带上沾满了黑色的污血和灰尘，脑门中央的位置，一个很深的伤口缓缓地流着血，而且还有白花花的蛆虫从里面钻进钻出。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，他的两只眼睛散发着怨毒的红色光芒。看到这张脸，孙兆龙瞬间吓得冷汗直流，几乎快要被遗忘的过去仿佛一下子重现在了他的眼前。这张脸他曾经见过，那是3年前孙兆龙还在读初一的时候，尽管当时年纪不大，他已经是当地有名的坏孩子了，偷鸡摸狗，欺负弱小，对他来说早已经不是什么严重的事情。但只有一次，他第一次感觉到了害怕。一个阴天的夜晚，他在胡同口堵住了一个比自己小几岁的小男孩，向他勒索钱财。本以为那男孩会老老实实地把钱交出来，谁知男孩竟然不顾年龄的差距反抗自己，而且还大声呼喊，试图找大人来给自己解围。孙兆龙一看就急了眼，要是男孩喊来大人，自己可就完蛋了。于是他顺手抄起一块砖头，用力地向那男孩的头上砸了过去。男孩痛苦地惨叫了一声后，就倒在地上不省人事了。趁这个时机，孙兆龙飞速地逃离了现场。至于那男孩后来怎么样了，他就不知道了。不过这件事像噩梦一样困扰了他很久，最后才慢慢地随着时间的流逝而淡忘。大哥哥，我想你没有忘记我吧。小男孩缓缓地露出了一抹诡异的笑容。你知道吗？你那一天的举动彻底终结了我的生命，害得我现在只能到处游荡，孤苦无依，而你却一点事也没有。你觉得这样公平吗？啊！孙兆龙瞬间吓得面如土色，顾不得多想，他反过身子拔腿就要跑。可是还没来得及迈出步子，他就感觉有什么硬物狠狠地击中了自己的脑门，他缓缓地倒下了身子，视线也渐渐变得模糊起来。在失去意识之前，他隐约看见那满头是血的小男孩站在自己的眼前，他的手里拿着一块沾满血的砖头，正慢慢地举起。再见了，大哥哥，到下面再去忏悔吧。第二天清晨，一位环卫工人在小巷口的垃圾箱中
发现了孙少龙已经冰凉的尸体，他的头部严重受损变形，脑浆迸裂，满是污血，似乎在死前遭受到了很厉害的撞击。然而警方经过调查，却没有在附近发现可疑人的任何踪迹，监控中也是空空如也。听众朋友，不良少年播讲完了，感谢您的收听。如果您喜欢这期节目，欢迎您的点赞、收藏、评论，同时也感谢您的打赏。我是墨梅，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。